嘿，各位观众老爷们，我是你们的老朋友胖僧。今天咱们来聊一个听起来有点硬核，但实际上跟咱们每个人的生活，尤其是口袋里的钱包，都有着千丝万缕联系的话题。最近国际上，特别是西方媒体圈里，有一件事传得沸沸扬扬，那就是关于咱们中国悄悄的，像是在下一盘大棋一样，收紧了稀土和磁体这些高科技材料的出口。这事儿有意思的地方在哪儿呢？它不是那种大张旗鼓的发个公告，说从今天起，这个不许卖，那个要限量。官方的文件清单上，可能还是那些老面孔，但真正的变化发生在咱们看不见的地方，发生在那些每天都在上演着繁忙交易的港口和海关。这就像一场无声的风暴，虽然听不到雷鸣，但整个行业都已经感受到了刺骨的寒意。咱们先来把几个名词给盘明白，不然听着会晕。第一个，稀土这玩意儿可不是说它有多稀有，像恐龙化石一样，它的名字带个土，但其实是一组金属元素的总称，堪称现代工业的维生素。你想想，咱们每天拿在手里的智能手机，那块绚丽的屏幕里面的发光材料就离不开稀土，还有现在满大街跑的新能源汽车，驱动它前进的高性能电机，核心就是稀土永磁体。甚至在军事领域，那些高精尖的雷达、导弹，哪个也少不了这位幕后功臣。可以说，没有稀土，咱们的现代科技大厦至少要它掉半边。第二个，磁体，特别是高性能磁体，这可不是咱们小时候玩的那种冰箱贴，吸力弱弱的。我说的是用稀土造出来的那种超级磁铁，它的磁力强到超乎你的想象，是制造各种精密电机、传感器和风力发电机的核心部件。它就像是机器的心脏，为现代工业提供着源源不断的动力。好了，背景知识铺垫完了，咱们回到正题。现在的情况是，中国作为全球最大的稀土和磁体供应国，开始用一种更巧妙也更让人头疼的方式来管理这些战略资源的出口。海关和商务部的官员们就像是突然被赋予了火眼金睛，开始对那些哪怕只是名字里沾了个瓷字的商品都进行刨根问底式的审查。我听一个做瓷才出口生意的朋友吐槽，他说现在简直是噩梦模式，以前只要手续齐全，货物就能顺利出关，现在呢，只要你的产品申报单上出现了敏感词，比如磁铁、磁性材料，哪怕只是个小小的磁性挂钩，对不起，系统警报立刻拉响，你的货直接就被扣下了。接下来就是漫长的等待，要送去第三方机构做化学成分分析，一套流程走下来，1-2个月能放行都算是烧高香了。时间就是金钱啊，朋友们，这1-2个月的耽搁，国外的订单可能就黄了，违约金都能让你赔到肉疼。更绝的是，这种审查还出现了连锁反应，有点像古代的连坐法。比如有家公司出口的是钛棒和锆管，这2种材料本身根本不在官方的管制清单上，但是因为海关怀疑这些东西可能和被管制的钛粉有关系，钛粉是制造某些高端合金的关键原料，于是大手一挥，你的钛棒和锆管也别想走了，先留下检查。这就好比说你邻居家着火了，消防员为了安全把你家也给封了，你说你冤不冤？这种不确定性带来的恐惧正在整个物流行业里蔓延。现在很多货运公司一听到你的货是磁性产品，头摇的像拨浪鼓一样，直接拒收。为啥？他们怕啊，他们担心万一你的这箱货被海关抽查，导致整个集装箱里的其他所有货物都被延误，那得有多少客户来找他们麻烦？这种风险谁也不愿意承担，于是整个供应链就像被踩了一脚急刹车，嘎吱一声，很多环节都动弹不得了。那么咱们得往深了想一层，这背后到底是什么逻辑？这真的只是单纯的行政手续变严格了吗？我觉得没那么简单，这更像是一种战略性的压力测试，一种不动声色的肌肉展示。
它在向全世界传递一个清晰的信号。嘿，各位，别忘了，全球高科技产业链的命脉有很大一部分是握在我手里的。我不需要正式的关闭阀门，我只需要把水龙头拧得紧一点，让水流得慢一点，就足以让下游的你们感到干渴和焦虑。这就像是一场高明的博弈。一方面，它避免了直接升级贸易争端，因为从法理上看，我只是在加强监管，保证出口产品符合规定，这无可厚非。但另一方面，它又实实在在地给国外的制造商们带来了巨大的成本和不确定性，这会迫使他们去思考一个非常严肃的问题：我们是不是过于依赖单一的供应来源了？这种依赖在关键时刻会不会成为别人卡住我们脖子的那只手？这种做法无疑会倒逼其他国家加速去建立自己的稀土供应链，也就是所谓的去风险化。但这个过程是极其漫长且昂贵的。开采新的稀土矿，建立新的分离和加工工厂，这需要海量的时间和资金投入，远非一朝一夕之功。而在这个漫长的窗口期里，主动权依然牢牢地掌握在咱们手中。所以朋友们，当我们下次再看到这类新闻时，不要只把它当成一个简单的商业事件，它是一面镜子，映照出的是全球产业链的脆弱与博弈，是大国之间在科技高地上的无声较量。它提醒着我们，在今天这个相互连接又充满竞争的世界里，每一个微小的变化都可能牵动着全局的神经。这盘大棋才刚刚开始。好了，我今天就讲到这里，谢谢各位。